美的军事对抗还在持续，特别呢是在整个印太战略所谓的这个南海这个地方，西太平洋这个地方，你就看到了美国不断的在拉拢盟友，要用军事的方式呢制衡中国。那中国当然是不甘示弱，因此呢中国在海军的部分呢可以说是不断的精进。近来我们看到中国呢跟20年前已经截然不同的海军发展，而其中最重要的就是航空母舰。还记得在10年前以俄罗斯的技术为基础有第一艘的航空母舰之后呢，接下来的航空母舰就是中国自己制造，而如今呢到了第三艘的航空母舰，那这艘航空母舰呢即将要完工，而美国的专家呢透过了这个航空空拍图发现，这样的一个设计呢已经逐渐赶上了美国海军的超级航母，这就是目前正在组建的003型的航空母舰了。这003型它的特色在哪里？为什么会被说可以跟美国的福特级的航空母舰相匹敌呢？今天我们要带你来看。好，我们首先呢就要带你来看看，这是一个空拍图啊，透过了卫星的照片，哇，拍得非常非常的清楚。在中国的上海呢，中国现在正在组装003型的航空母舰。那其实这一艘航空母舰呢，如果它组装完成之后呢，它将会是中国第三艘的航空母舰。过去第一艘辽宁号，这个是用这个当初的苏联它的一个航空母舰，旧的航空母舰所改造起来，那是中国第一艘航空母舰。那再来第二艘山东舰，这就是国建国造的第一艘航空母舰，完全是由中国自制的，叫山东舰。而如今呢，003型的航空母舰，它将会是第三艘的中国国造的航舰啊，第二艘国造，第三艘的航空母舰。好了，那我们就来看看它的特色在哪里啊？在前两艘，它就是非常一般的那种航空母舰，你的舰载机要起飞，你必须要有一个跑道，然后哎，这个滑翔之后往前起飞去嘛。那但是这样就会有非常多的限制啦。一来你的这个航空母舰上头的一个这个飞机跑道如果不够长，你可能你的舰载机没有办法那么样的先进。所以呢，其实现在最先进的航空母舰，他们用的叫做弹射的发射系统，就是用弹出去的，像一个弹弓一样飞出去的哦。那当然用这样的舰载机，利用弹射系统起飞的话呢，它可以飞的更快起飞，而且它的一个这个跑道就不用那么长，然后它的一个舰载机也可以更重，就是可以用到更先进的一个战斗机了哦。那于是呢，美国的智库透过了这样的一个空拍图，就说了这可以媲美美国的福特级的航空母舰，而且呢，依照目前的组装进度，最快2022年2月份就可以下水，然后就可以服役了。那这一艘航空母舰代表的是中国解放军的战力升级。我们来看看哦，其实现在很多的一些武器的一个进展，不管是世界各国，大家都已经透过这个高空的一个人造卫星，然后拍地球各个角落，然后去发现其他国家在干什么，变成了间谍卫星了。我们来看看，这个是空拍图拍起来的，然后呢，你看看他就拍说，哇，这个船坞，它当然是有非常非常多的照片了。美国对中国啊，这个就是每天拿着人造卫星啊，东拍西拍，东拍西拍，不是沙漠里也拍，西北也拍，然后拍你的一个这个军事布局吗？然后现在看到不断拍，这个地方更是要拍，每天都要拍，24小时要拍，这个30000张，每天都要，因为他要看你的进展。好了，那你这样每天密集拍，你就的确你就看到了从无到有，一艘航空母舰就这么慢慢落成起来。我们来看，这个是拍起来，然后美国的一个军事网站呢就把它框出来，这就是一个航空母舰的一个地方，就在这个地方。然后旁边呢全部都是要建造航空母舰一些其他的一些周边的零件啊、人员啊、还有一些工程啊、工具机啊，全部都放在旁边。那有一个更清楚的，我们带你来看看，这个是美国拍出来，然后被表列出来哪个地方哪个位置哦。好，我们看这是航空母舰，刚看到是稍远，那这个拉近你看哦，在哪里？你看到航空母舰的位置就在这里，
它是一个船坞哦，所以它是有一点挖下去的。那航空母舰在这个地方建造，那你就看到这个地方。我们刚刚讲这一艘航空母舰最厉害就是它的弹射发射的一个系统，第三组的弹射器在这。那现在因为里头在这个新舰嘛，建造，所以它就用一个棚子把它遮起来，但就在这里。然后你看，这是另外一个第二组的弹射器在这个地方。然后呢，你看这个舷外的平台，哎，被标出来在这个地方。第一组的弹射器在这个地方啊，因为已经造好了，所以呢就不像这个还在造的有棚子把它遮起来。第一组的在这个地方，然后呢你看还有舰载机的升降机在这个地方留起来，还特别写说还没有安装在这里。然后往上看呢，他就直接告诉你说这个是中国上海江南造船厂解放军第二艘国产航母的空拍照。这样的照片哇，非常非常多张连续图，你就看到说他给你一个日期，然后早上八点钟哦造成这样，然后再给你一个三天后的日期，早上八点钟，然后你看你就那个船又更完善了一点，每天你就看到连续图，这个航空母舰就这么被组装起来了。好，那这艘航空母舰为什么在美国引发了这么样热烈的讨论？因为它代表的是中国海军的战力升级。过去呢，这个中国跟美国之间海军实力的一个 PK， 大家从数据上，当然数据看不出质感嘛，就看到数量，但光数量呢，美军其实已经输了哦。这个是美国的国防部他们自己发布的一个中国的一个海军的一个军力报告。中国的下饺子的一个造舰的一个速度哦，我们来看海军的人数。中国落后给美国，中国的海军总体而言22万人，美国是50万人，那你说海军的一个人数是输的哦。那在中国的航空母舰呢，目前为止两艘，那我们刚刚看到了这个是第三艘，现在已经说在2022年哦即将要完工，就可以正式的下水服役嘛。那美国现在航空母舰是有20艘。再来我们看到其他的一些军舰啊航母呢，现在美国是多很多很多，而且呢这个航空母舰制造的一个技术当中呢，当然美国的一个这个军舰还是比较厉害的哦。那再来其他的一个军舰，像巡洋舰啊、驱逐舰啊、还有护卫舰啊、还有总军舰的一个数量呢，其实中国是大于美国的。总军舰的数量呢，中国有777艘，这个数字是来自英国的媒体哦。那美国呢是490艘，所以呢，哎，整体来讲，中国的数量比较多，但是呢，美国它总体而言它的一个出水量比较大，因为它的航母多嘛。那但是呢，美国国防部的报告是认为，在接下来几年，当中国用它的中国下饺子的速度在做航母，那可能整体而言的出水量可能也会超越美国。那美国目前为止它拥有的优势就是呢，它的一个战力比较好，就是它的一个军舰它的品质可能比较高，但是现在面临到的就是中国不断的在追上来。那么于是呢，这次的003型的航母才会引发了美国极高的关注，不断在看追到什么程度。接下来我们就带你来看我们的分析报道。航母曾经是几代中国人梦寐以求的大国重器，中国发展军事现代化不遗余力，解放军的实力突飞猛进，仅次于美国和俄罗斯。不过成为军事强权条件之一就是拥有航空母舰。 Brand new satellite images released just minutes ago by Washington think tank CSIS showing not a mock-up but an actual aircraft carrier that China is almost finished building in Shanghai that has technology equivalent to U.S. aircraft carriers. 美国智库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分析10月23号在中国江南造船厂拍摄的卫星影像，显示中国最新003型航母外部组件大致安装完成，估计约3到6个月完工，最快在2022年2月下水，号称和美国航母势均力敌。Well, this is Liaoning, China's first ever aircraft carrier.发展远洋作战能力，航母的角色不可或缺。中国2012年服役的辽宁号由前苏联航母改装而成，长306公尺，宽73公尺，排水量6万吨，搭载歼15战斗机。同时，中国也推动国产航母。山东舰是我们国家首艘完全自主研制的大型舰船，
在辽宁号的基础上，中国接续研发国产航母山东号，在2019年服役，长315公尺，宽75公尺，排水量7万吨，拥有更大的飞行甲板和机库，搭载更多舰载机，让中国海军组成双航母编队。在这之前呢，我们有辽宁舰，这个呢实现了我们国人有无航母的这个梦想和夙愿吧。那我们有了第二艘航母以后呢，我想呢，这个能够在海上组成双航母编队，走出大洋，走到远海去。虽然拥有两艘航母，可是目前中国使用滑跳飞行甲板限制飞机的起飞重量，比起美军的弹射系统略逊一筹。There were reports that China was constructing a new third aircraft carrier that was to be larger and significantly more capable.Than its current two aircraft carriers. 中国建造中的003型航母预计有10万吨排水量，不只可以弹射歼15和空警600预警机，也将搭载号称歼35的中国 FC-31 胡鹰战斗机。003型更有类似美军福特号的电磁弹射系统。The new launching system is designed to be more reliable, efficient, and require less maintenance.The electromagnetic system uses stored kinetic energy in solid-state electrical power conversion, while the generators produce an electric pulse accelerating the launching system in excess of 180 knots. There is a smoother acceleration potentially causing less stress to aircraft, extending their service life.美军的电磁弹射系统可以弹射更重的飞机，降低飞机本身的耗损。中国如果取得相关技术，将是航母战力的重大突破。We just don't know yet how China's going to utilize these new carriers. What we do know is that China's going to continue to develop aircraft carriers and is going to continue to build the necessary support vessels to field several aircraft carrier groups. The U.S. and its allies will need to recalibrate their strategies in the Indo-Pacific to account for China's emergence as a leading naval power.中国积极打造蓝水海军，美国也全力围堵解放军在西太平洋的活动。新航母是否会改变中美的战力平衡，又或是引发新一轮的军备竞赛？中美军事较劲，全球关注。三立新。